美国国防情报局就太空安全挑战发表了最新报告，声称中国和俄罗斯正在大力研发可用以打击美国卫星、阻断雷达通讯的太空武器，认为两国向太空轨道投送的资源在过去短短两年里面增加了7倍。国防情报局表示，自从太空安全挑战上面一份报告2019年发表以来，美国的太空竞争对手都所有的重要领域都加快了行动的步伐，扩大了活动范围。这些领域包括通讯、遥感、飞行以及是科技成果的展示。美国国防情报局一位高级情报分析员星期二在五角大楼的新闻简报会上面表示，中国研制出有能力是击毁美国卫星或者是部署阻挡卫星通讯和全球定位系统的多款导弹。太空安全挑战2022年报告表示，中国和俄罗斯希望运用它太空以及反太空能力削弱美国在全球领导的作用。国防情报局的官员说，这一份报告将有助于美国的国防事务领导人就太空领域的运作作出适当的决策。北京一再宣称反对太空军事化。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星期三表示，中方一向倡导和平利用外空，反对外空武器化以及是军备竞赛。